烦 ，Oh no， 哦、oh, 怎么办？烦恼不敢说出来。No, no. 欢迎你来到博远哥哥的秘密屋，分享快乐和痛苦。Yeah. 别害怕，把问题和烦恼都说出来。别害怕，大家陪你一起想办法。嗨，你好，我是博远哥哥，这里是我的秘密屋。你叫什么名字？我叫黄玉燕。玉燕，玉燕你好，你今天来这里是有什么烦恼想跟我说说的吗？就是我之前有一次地理考不好，然后呢，就是得到这个失败之后，然后我就更努力的去复习它，然后就就是觉得有点难过，然后就有点觉得说想放弃，就是。老师可能没有看到我有努力在这一方面，所以呢，他就可能觉得说是我没有认真，然后就会责备我说为什么这次没有考好，那你下次一定要比这次还要考更高。这感觉是一种很复杂的情绪，对不对？那我可以体验看看吧。拜拜。玉叶，你在做什么？我在看地理呀。啊？考试才刚过，你会不会太认真了？我这一次考太差了啦，你看，我才考75分呢，老师有够生气的，他说如果我下一次没有考90分，就要罚我跑操场哎。地理真的好难哦。上次为了断考啊，我就是为了地理，我在我妈妈的车上也在读地理，然后我回到家还没有先洗澡哎，我读地理读到11点呢，然后为了要念地理啊，我一个月都没有玩手机了，谁知道考出来的成绩还是这么差，哼，地理真的好难哦。你那么拼命。但没有休息时间会有反效果吧？来啦，我们一起去操场走走，走啦走啦！不行啊不行啊，我怕我下次又考得不好，我真的不能这样跟你出去玩啦。那好吧，加油 ，fighting 哦！怎么会考成这样？为什么这一次我都这么努力了，成绩反而退步了？糟糕，老师一定不相信我有认真念书，这下该怎么办呢？这种感觉也太无力，而且太无奈了吧？怎么办，小主播们？小主播们，刚才玉燕这个例子你们都看见了，对不对？你们有跟他遇过相同的情况过吗？有的举手。哈哈，所以这不是个案呐，是所有小朋友都有遇过这样子的经验呐。哈，可是。在被定标准这件事情上面是很常会有我们达不到的状况，对不对？来，请问一下，如果你们是玉燕的话，你已经很努力的话，你会是什么样的心情哦？来看这边，这边有20个表情，这些表情呢，跟它对应的情绪都写在上面啦，而它们发生在我们的生命当中都是很正常的。所以咯，接下来我们来看看谁要先来分享看看。好，那先请佑辰来分享看看。那你当遇到高标准的时候，却又达不到，可是你已经尽力了，会是什么心情呢？我觉得应该是害怕吧。怕什么？就是你如果达不到标准的话，其实有时候就是爸爸妈妈可能会觉得说你在就是准备考试这段时间可能是不够专心，或者是。在做一些可能不关考试的事情，那他可能就会把你做这些事情的权利给没收。哦，就像是例如说玩手机之类的，或者是你会跟宠物玩。对。可是为什么是害怕的心情？不应该是紧张啊或什么的吗？
有时候考不好的话会被骂。哦。被骂，然后你在被骂的当下，你可能就会觉得很委屈、很难过，因为我明明就已经这么努力了，然后你们压力又给我很多，让我自己害怕，说我到底这样子。就是这样子努力到底是不是值得的，真的是讲出很多人的心声哦。接下来奇珍，你会选择的？我会很挫折。你会感觉到挫折？就是觉得我明明那么努力，为什么我还是达不到？因为以刚才玉燕的例子，是她下课都没下课，哎，就是利用全部的零碎时间都在读书，为什么我这么努力我就是达不到目标？达不到就算了，她还退步，对不对？那这个挫折的感觉是怎么样呢？心理上的有点，就真的很想放弃，但又不行，就知道自己一定要还要再继续努力下去。可是有被打一拳的感觉吗？有啊，就觉得为什么，真的，就是那个成绩一出来，一个挫折，能明白，能理解，谢谢。纳西，你有过同样的经验吗？有，我是会难过。你会到难过，难过是一个蛮重的感觉，嗯，就是会有一种，已经到要哭出来的这种感觉。而且毕竟也让，就是也花了下课时间，没有跟朋友出去玩，然后一直读书，结果呢还是考这么差的话，那我那些付出的努力都不是泡汤了吗？可是我觉得你们在讲的好像是一个历程，你的难过好像是委屈带来的。还有挫折带来的，对不对？对，就是觉得说，怎么就是整件事，我很努力，很努力，很努力，然后砰被打一拳，就忍不住哭出来。嗯，真的是好无力哦。谢谢纳西。好，接下来最后依琳，我的话会觉得有一点委屈，跟刚才讲的感觉有一点一样。嗯，就是你已经很努力了，可是就是还是没有得到好的结果，而且。就算你跟老师说你有努力过，老师肯定也不会相信，还会觉得说你在狡辩。刚刚那个老师就是啊。对。哦，还有一点就是，我明明就有做，对对，但事实出来证明好像我没做。啊，对，这也是尽力过后，然后，对，反而更糟糕的结果。OK， 好，谢谢。你们的心情都好复杂呀，那好好的来聊聊，因为你们刚刚都有举手说你们有差不多的经验，你们都是在功课上吗？还是？不，纳西，像之前我国小的时候，我的老师有给我一个标准，也是成绩的，然后就没有达到标准的时候就很无奈，而且毕竟也不是不努力然后考不努力然后考很差，是你努力，但是有时候粗心啊什么之类的，或者就太紧张，考得没有很好，然后就低于那个标准，然后老师会就是跟。就是老师落空了，对，老师会觉得，哎，你是不是没有读书之类的？可是这样听起来，大家是不是都还蛮在意老师跟父母所给你们的标准？嗯，对，有时候会。因为如果你达到了之后，你会觉得很开心，自己就很开心啊，成就感。他们也都会对你们很好，对不对？那你当时怎么解决？不是老师讲，然后就说好，我下次会努力，然后赶快结束掉这个事情。哦，哎。这或许是一个蛮积极的做法哦。OK， 怡琳，你有遇过类似的经验吗？我的话是在练钢琴的时候，那个时候还蛮小的，然后钢琴老师就给我三本，然后呢，因为那个时候是每个礼拜上一次，所以呢，就是等于说我一次都要把三首都练好。然后那个时候压力就很大，然后我们家里又没有钢琴，所以我等于说只有一天的时间可以去钢琴教室练半个小时。是。然后压力就很大，然后老师就是会觉得说。你是不是都没有努力？你看你练习的时候都不认真什么的。那你后来呢？怎么办？后来因为练到后面就是觉得很没有成就感，就有点不想练了。嗯。所以后来就是又转到另外一个班，就是稍微换一下环境，有稍微好一点。OK，那所以咯，这也是一个方法。好像方法不只有努力一种，对不对？又成你呢？我吗？我是，就是老师给我定的标准，大部分都。比较就是对我来说，他们是会依照我的能力，然后去给我定标准。但是爸爸妈妈不是，他就是直接定一个成绩，然后叫你一定要达到。所以你在就是你在考试或者是在读书的当下，你就会一直去思考。而且你如果考又没有达到那个成绩的话，很多就是很多权利会被没收，而且你自己又会很难过。
可是，所以你的状况跟玉燕有一点像，嗯，对不对？那你怎么过这一关？你没有达到这个标准的话，可能就是要去换另外一种方法，然后去找适合你的方法，或者是说你在达成这个目标的过程中有哪一个地方有漏掉，或者是做的不对，然后你就要去改进，去换另外一种方式来去达成这个目标。OK， 听起来是蛮成熟的想法，就是山不转路转，路不转我转，可以了吧？是不是？哎，所以说，父母或者是师长他们所定的这个标准，你们有人因为达不到而去，例如说沟通过吗？佑成，你有试着沟通看看吗？或者是怎么样？其实他们给的标准都是很高，而且每一次你再去达成的时候，就是说你会很努力了，但是你就是达不到，而且你会自己去思考说该怎么去做，但是你想要沟通，但是其实说你想要沟通，但是就是他们可能不给机会，不给你机会，叫你一定要达成，有点像是权威性之类的要求这样子。所以说，每次我没有达到这个目标的时候，都会很愧疚，因为其实你自己有去思考过你要怎么达成这个目标，但是你就是没有办法达成，你也想要沟通，想要去改，可是他们通常都不会给你机会，就是说你是有能力办法去达成的，但是他们没有想过说我们在达成这个目标的时候到底是费了多大的心力，花了多大的时间，多大的努力去克服这个难关。对，可是试着讲都没有用。所以你难怪会说出，那就只能一直换方法。我觉得说出来可能真的没有，就是有那么大的效果。可是有时候说出来会让你的心比较平静下来，舒服。对，你可以跟你妈妈说，我知道你们这样定标准是为了我好，可是我今天这样考出来，我自己也很难过，然后不止你们，然后我自己也浪费了我自己想要自由的时间，然后去付出这些努力在这些课业上面，所以我这次虽然没有考得很好，但是不见得我下次就不会努力之类的。所以说还是会尽可能的稍微沟通一下。对，但还是不行的，就想办法说服他们吧。嗯哼，我们姑且先这样，好不好？因为还没找到更好的方法之前，我们先这样，等一下我们再来慢慢讨论。佑成秀秀，博元哥哥先帮你拍拍手，因为你愿意把心里的想法和压力都说出来，这是需要很大的勇气的。相信你的努力，大家都看在眼里哦。博元哥哥也会继续为你加油哦。这样听完你们讲之后，其实也蛮能理解你们的心情跟压力的。那我们总是还是要找到一些方法，对不对？其实我们每一个人读书方法差不多就一个到两个。那今天有四位小主播，四个人都讲出来，我们至少就可以看到四套方法，我们就可以教学相长一下了哦。来分享一下自己的读书方法吧，佑成。佑成的读书方法是先把专有名词转成口语化，再利用下课的时间复习，并在段落做重点笔记哦。你第一个说，比较专有的名词，你会用比较口语化的方式写，那是什么意思？是，例如说包子，然后你要写叶子的儿子这样吗？还是什么之类的？应该是说是专有名词的话，你要去背它里面所内涵的意义，所以有可能会把它里面像是自然增加率好了，这个名词它是由出生率就是一年里面的婴儿出生的数量，还有一年里面就是往生死亡的数量去相减出来，然后就可以把它比较具体，不用像是
因为它讲起来很抽象，但是你可以把它写成比较帮他写一个国文注释的概念，类似。那你刚刚第二个你说的是下课的时候你会再复习一次，为什么要在那个时候复习？反复的练习，而且老师刚讲完的时候你记忆最深刻，老师刚讲完的那个时候记忆最深刻，打铁趁热，免得回家什么都忘光光了。哎，是个好方法哎，所以你没有额外再花出很多的心力补习啊什么的吗？其实没有。真的啊？啊，这个方法听起来真的很棒哎，拍拍手。我要是早点认识你们就好了。奇真的，你的读书方法会用个梯形。奇真的读书方法呢，是先把书本内容给读熟，再用梯形笔记整理，重点会更清楚哟。奇真的，你的读书方法会用一个梯形表格，就是画一个梯字形，一个大的，然后你在左手边的时候是写一些你需要学的单字，还有一些名词那些的，然后在右手边你就写下它的意思和你自己一些的笔记。哦，那拿起来给大家看看好不好？所以你的概念跟幼成的差不多，只是你会把它表格化，就直接写出来比较好整理，有点视觉化的概念。所以用表格它可以帮我们逻辑再分类起来。怡琳的读书方法则是在上课时认真听讲，下课跟学霸借笔记，还有在精神放松时背书哦。还有一个就是因为有时候坐在书桌前面，你怎么背就是背不起来。对，那尽量就是选在自己放松的时候去背。像我洗澡的时候就是比较放松的，我就会把课本夹在浴室的夹子上面，然后边洗边背。哦，然后这样子效率真的是比较好，而且你背了之后比较不会忘记。我今天回家开始要试你的方法，边洗澡的时候边背书。因为你念个十次总会稍微记得一点吧。对，是吧？很棒哎，怡琳，谢谢。纳西的读书方法是在课本上直接整理笔记，考试前再把重点整理在 A4 纸上哦。我个人是没有很喜欢把笔记抄在笔记本上面，因为你要读的书很多，可是你要把笔记本带回家读的话，你的书包就会很重，而且多一本。跟我一样，对，所以我都习惯接起来课本上面，而且一看就能看到你的重点，就比较方便。然后段考的时候就是会写一种用 A4 纸，然后写出几张这样。是，对，是因为课本这么厚，然后重点很多，可是也不是每一个字都是重点。所以你要先自己知道这课本的重点是什么，然后把那种最重要的抄在上面，然后你不会的也抄在上面，所以你段考的时候就只要看这张就好。而且也不是每一个字我们都不认识啊。所以就是只要把我们不认识的写下来就好了。对。接下来博元哥哥也有读书方法要传授给大家，首先要先了解自己是适合哪一种读书风格哦。所谓的读书风格分成三种，视觉型就是用眼睛看，阅读文字学习就会很有效率。听觉型透过声音，例如听老师讲课就能吸收知识。触觉型喜欢动手做或写笔记来学习。再来统整一下哦，如果电视机前的同学们你们也都已经发现自己是哪一型读书的人的话呢，例如说视觉型，你就要常常把课本打开，例如一些琐碎的时间呢，一下课课本就开着，有没有看也没关系，但就是你要一直打开一直打开，你只要有看到文字你就容易进入脑子里面，对不对？好，那如果你是听觉型的呢，上课你就要够认真喽。又或者是啊，你可以找一些小方法，例如说你叫同学们念一遍给你听，然后把它录下来，然后在车上一直放在那个耳机里面这样子听，你可能就比较容易记得住。那最后呢，触觉型的好好抄笔记啦，多多做实验啦，因为有些人就是笔记一画完之后就印在脑子里了。对，每一个人不一样，大家要找到自己读书的方法咯。 OK， 好，接下来做好笔记，刚才这四位唯一有做到一个共通点，就是笔记都有条不紊的，对不对？你们每一个人啊，都是有的人是 T 字型啊什么的，你看像他把笔记做好了之后呢，你看的时候很容易就印到脑子里面。有的时候你可能连页数都还记得，这样，这就是图像记忆，有没有？那做好笔记到底怎么做呢？刚才他们提供的方法之外，我们自己要去发展一个我们自己看得懂的笔记。
再来善用工具。刚才啊，女生们，我以为你们会提到说我要用很漂亮的笔来写笔记，那个好像不是重点，是不是？那会影响心情，其实。啊？对。你用可爱，你就觉得我心情很好，我要继续读下去。对。所以还是会哦。会。会。所以善用一些小工具啊，像他们喜欢的颜色的笔啊，对不对？那例如说读地理，你当然就是拿一颗地球来比较方便的，直接拿一颗地球或者是印一个世界地图，你直接看嘛，这样可能就比较容易理解了，对不对？那再来就是这嘴巴什么意思？你们猜猜？念，念，问吗？问，其实就是多问别人啊，对不对？你只要忘记了，你就问老师啊；忘记了，你就问学霸啊。这些方法都可以提供给大家做参考哦。可是。说到我们回到刚才玉燕的这一个话题，就是你们知道吗？有些标准我们就是达不到。像我曾经自然课，我就是听了听不懂，问了老师没有要回答的意思。有时候。对。有时候会。我就放弃了。我国中机测我的自然就八分。八分满分一百。满分六十。六十。我就八分。可是这没有办法，我当时就会放弃了。可是你们觉得这是一个好方法吗？好像不是啊。你看我主持了一个科学节目哦，我是不是学得起来的？好像是学得起来的哦。可是因为这样子我放弃了之后，我再来人生中没有自然，直到我主持那个节目之后才有。所以这是好的吗？不是吧？你要会承担后果。对，我就必须要去承担这个后果，就是我再也没有办法读自然这件事情。OK， 好，那再来咯，玉燕啊，如果说像你一样真的非常努力，然后用尽各种方法，然后你还是没有办法，已经到快要爆炸的话，我觉得哈，还是建议稍微先休息一下，然后啊，给自己一点肯定，帮自己加加油，因为你很努力，已经很厉害了，是真的，因为你们至少没有像博渊哥哥一样。先放弃了是不是？那我们先肯定完自己，眼泪擦一擦之后，隔天起来我们向四位小主播学习也好，或者是上网找一下也好，问学霸也好，这么多种方法可以提供给大家，就是希望大家可以再继续向前进哦。那如果电视机前的同学们你们还有烦恼的话呢，也希望你们可以来博渊哥哥的秘密屋，我们很愿意倾听大家的烦恼哦。下个礼拜一我们就准时开张咯。烦 ，Oh no， 哦、oh, ，怎么办？烦恼不敢说出来。No no， 欢迎你来到博渊哥哥的秘密屋，分享快乐和痛苦。Yeah， 别害怕，把问题和烦恼都说出来。别害怕，大家陪你一起想办法。